PickerPage Bigga 是香港一间初创公司，开发了线上体育竞赛系统，现在在香港、台湾等地的龙舟、踩单车等等的体育活动方面都有应用的例子。在开发这个应用程式的时候， PickerPage 好像其他初创和中小企业一样，选择在云端上面开发。我很多年前已經開始將這些這樣的盡可能放在雲端做，因為雲端做得雲端的公司，他們一定會有相當的專業的技術，以及他們24小時去看著一些東西。其實怎樣也好，比起你自己讓一 team 的 IT 人是在這方面 會效率會高一點，穩定一點，除非你是很大公司，你自己當然可以搞，但是其實雲端一定是對中小企來說一定是比較好一點。用阿里雲的原因當初我哋就用開頭嘅時候就冇特別去諗嘅，就咁啊用咗一間比較出名嘅國際公司啦，咁就用下用下，咁都 OK。咁直至到我哋，因為我哋喺今年即係舊年咧，就喺香港嘅龍舟嗰度咧就做得好好嘅成績。咁我哋下一步嘅發展自然要考慮中國大陸啦。自從我哋開始有呢個strategy 有呢個策略之後咧，我哋就諗下，咦？我哋而家用緊嗰個供應商，其實在大陸的客户是看不到的，根本完全看不到的。咁機緣巧合之後咧，我哋就找到阿里雲咧，原來是可以即時幫我哋，俾我哋大陸的客户咧係即時可以看到。咁所以我哋就決定將所有嘅嘢咧就由以前嗰間咧就搬咗嚟阿里雲咯。咁同時另外一個好處咧，原來阿里雲咧喺香港是有自己嘅 server， 咁就變咗我哋主要市場而家嚟講係香港啦。咁甚至乎香港的客户咧，都係會快咗啦。睇我哋嗰啲 data 嘅時候，事實上，阿里雲喺體育方面嘅應用都有唔少嘅例子。我們阿里巴巴集團包括阿里云，我們是整個的奧運會簽了一個長期的一個合作的協議，至2028年在接下來的至2028年的這麼多這個冬奧會跟夏奧會的賽事裡面，那阿里云會作為這個雲的服務供應商為奧運會來提供這個雲計算跟大數據的服務的能力。那此外的話呢，大家也看到在去年我們也是支持了這個 FIFA 在那個阿聯酋的世俱杯那個阿里云也是作為我們最主要的這個雲計算的贊助商。那除了大型的赛事之外的话，那么相信的话，这个阿里云我们会更加去服务那些传统的一些赛事比如说刚才我们这次活动里面我们有介绍的我们这个赛龙舟的这样的一个应用程序的这样的一个活动。此外，阿里云去年透过平台和技术支持澳门格兰披治大赛的直播，除了港澳地区之外，中国大陆和东南亚等地的观众都可以收看到赛事。阿里云亦都喺去年支持咗澳门女子竞技游戏嘉年华进行全球转播。我们那个阿里云也是希望能够秉承我们的初衷帮助他们能够大幅的去缩短他们的开发的周期，降低他们的在应用程序的开发的成本，使他们的人力更加有效地去聚焦在他们的核心业务点上面。无论是应用开发的公司，还是本身做体育赛事的公司，能够更加有更加创新点，能够更加帮我们的体育赛事能够做得更加有科技性有体验感。